喽，老铁，点亮红心，今天吃夹虾。太大了，师妹，把头给它剥下来。这肉，这虾太大了，老铁，蘸上咱们的荔枝酱，一口吸虾哦。这样成功吗？哇，整整一个大虾肉，太大了，是吧？太满足了。一个肯定管饱，太大了，太难咽了。